Hello， 大家好，我是罗十五。本期的灌篮高手人物志将给大家带来的是湘北的粘合剂最温柔的副队长木木公言。木木公言是湘北篮球队的一员，担任着湘北篮球队副队长的职务，身高1.78米，体重62公斤，在场上主要司职小前锋的位置。但因为湘北的替补席相对较弱，不管湘北五虎谁下场，他都是第一个顶上的人，所以并不是固定的出现在小前锋的位置上，是湘北最晚进勇士的最佳第六人。木木和赤木是在国中时期同时加入北村中学篮球队认识的，不过两个人加入篮球队的目的却不太一样，赤木是为了称霸全国，而木木只是为了强身健体而已。因为他是个在训练中只要训练强度稍微一大就会累倒在地的存在，所以并没有赤木那么远大的理想。不过在赤木的影响下，他也渐渐地发现自己喜欢上了篮球这项运动，并且想要像赤木一样打进全国大赛。只可惜北村中学的实力实在太弱，他和赤木两个人在整个国中时期都没能如愿打进全国大赛。他甚至在国中的最后一场比赛输掉之后留下了不甘的泪水。升上高中之后，木木和赤木一样选择了湘北高中，并且一同加入了篮球队。同时入队的还有当时的 MVP 三井寿。木木从一开学就被三井 MVP 的精神给感染了，在练习赛上看到三井与赤木的出色表现，更是将两人的组合视为了自己进军全国大赛的希望。只可惜好景不长，三井在练习赛上弄伤了自己的膝盖，还因为没有听从医生的意见强行复出，导致膝伤加重，大受打击，再也没有回归到篮球队当中。木木关于全国大赛的美好畅想几乎就成为了空想的存在。因为三井的离开，很多同年级的成员也跟着离开，同时因为自己实力不足，整个湘北基本上就靠赤木一个人在支撑。他和赤木在比赛中只有一个配合战术，但一场比赛只能使用几次，次数一多就会被对手识破并加以针对，失去作用。湘北在整整两年的时间里沦为了县里的二流球队，惨遭各个球队的欺负。好在这一点，在他三年级的时候迎来了转变，湘北终于拥有了最强的首发阵容。在湘北和陵南的练习赛上，因为湘北五虎尚未成型，木木依旧是作为首发小前锋登场，同时也是湘北在场上的第三得分点，只不过他表现平平，并没有给人留下任何深刻的印象。在体育馆事件中，因为赤木去上物理学术研究课的原因，木木成为了在场的领袖。在一开始想要阻拦三井等人在体育馆闹事，但是被工程拦了下来。之后因为战况过于激烈，并没有加入到打架当中，而是在一旁看着。在看到三井被杨平痛揍之后，仍不愿放弃闹事，实在不忍心的他阻止了杨平继续挥拳，却被三井一巴掌打掉了眼镜。在赤木到场之后，向众人解释了三井曾是篮球队一员的过往，本想借此挽回三井的他，却依旧被三井一把推开。在听到三井说篮球队只是一个无聊的社团活动之后，愤怒地抓着三井痛骂了一顿，稍微地触动了一下三井的内心。伴随着安西教练的到场，彻底击溃了三井的心理防线。体育馆事件也在杨平等人主动扛下责任之后告了一段落。三井以及工程的回归也宣布了湘北最强首发，湘北五虎正式成型。木木也默默地让出了先发的位置，坐到了替补席当中。在县大赛第一场对阵三浦台的比赛中，坏孩子军团因为体育馆事件被安西教练按在板凳席上，木木也暂时回到了首发的位置，但湘北原有的阵容却被三浦台全面压制。为了激活全队，木木和赤木也是用出了他们的配合战术，但这个战术很快就被三浦台看穿，完全失去了作用。在三井的人反省结束之后，木木在安西教练的安排下被替换下场。在湘北五虎碾压式的反击下面，湘北也是大比分战胜了三浦台，获得了县大赛的第一场胜利。在对阵襄阳的比赛中，木木在三井体力完全透支倒地之后，将三井扶到了替补席休息，并且顶替三井出场，与襄阳展开了最后的决战。利用自己登场时间少、体力充沛的优势，成功干扰了藤真的关键投篮，帮助湘北在最后一两分的优势战胜了襄阳。在对阵海南的比赛中，在樱木被攻益克制住的时候，在安西教练的安排下替换樱木上场。之后因为赤木扭伤了脚踝，一直打到了上半场结束，不过并没有任何精彩的表现。在下半场比赛，流川枫体力透支之后，再次顶替流川枫出场。在三井因为疲惫没有注意到赤木传球的时候飞奔救球，将球打在了青田脚上出界，为湘北抢回了一个关键的球权。可惜的是，湘北最终在樱木的传球失误中以两分的劣势输给了海南。因为输给了海南，为了争夺最后一个全国大赛的名额，湘北与陵南展开了最后的决战。因为安西教练生病的缘故，木木暂时成为了湘北场下的负责人，为场上奋斗的湘北五虎提供支援。在赤木因为担心脚伤无法集中精神，还和三井在场上吵架的时候，在三井之前的示意下及时叫了一个暂停，缓和了场上的气氛。
在三井因为脑部缺氧晕倒之后，顶替三井登场，和林南展开了最后的决战。在樱木的助攻下，投进累计关键三分。这记三分也是木木在整部灌篮高手中最高光的时刻。因为这一记三分以及樱木最后的灌篮，湘北最终以四分的优势成功战胜了陵南，获得了最后一张通往全国大赛的门票。在全国大赛对阵丰裕的比赛中，木木顶替受伤的流川枫短暂的打了一会儿，并没有任何精彩的表现，更多的是坐在板凳席上和其他人一起为湘北五虎加油。在对阵伤亡的比赛前，看完伤亡的比赛录像带之后，也是和赤木以及三井一起出去吹风，并且回忆起了刚开始打篮球时所买的杂志，还有三人刚加入篮球队的样子。在对阵伤亡的比赛中，看到醒悟的赤木与三井的挡拆配合之后，刚才自己等这一幕已经等了两年，现在终于是实现了。在樱木受伤之后，短暂的顶替了樱木上场，同样并没有任何高光的表现。湘北在艰难的战胜伤亡之后，也是因为体力消耗过度，在第三回合的比赛中惨败给了爱和学院，木木也就此结束了自己唯一一次的全国大赛之旅。在全国大赛结束之后，木木和赤木一样，为了学业选择了退出篮球队。不过他并没有赤木那样固执，偶尔还是会去篮球队看一看，帮助球队进行训练。就这样结束了自己在整一部灌篮高手中的所有戏份。纵观木木在整部灌篮高手中的表现，他其实并没有湘北五虎那般的出众，但却是整个湘北不可或缺的一部分。他的篮球技术在整部灌篮高手中其实都是相当平庸的存在，但却也是非常实用的存在。作为球队的第六人，木木可以说在任何时候都是即插即用的存在，能顶替三井，顶替流川枫，顶替樱木。虽然他每一次登场，其他人的位置都会相应的进行变化，但他却没有因为上场破坏过球队的化学反应。相比安田以及角田，木木作为替补发挥的作用是更大的，并且他接近两年的大赛首发经验，也让他在临时上场的时候并不会过度胆怯，在关键的时刻同样有足够的信心去完成一些自己本不可能完成的事情，例如在和翔阳比赛的时候成功干扰了藤真的关键投篮。同时他的实力也是经常被其他球队忽略的存在。木木虽然自主持球进攻的能力相对较弱，但因为他平时苦练基本功的原因，他的基本控球能力以及空位投篮能力完全是在合格线以上的，他的空位投篮能力甚至要比其他队伍的替补更加优秀。在和陵南的练习赛上，他多次用自己的定点投篮为湘北得分，在县大赛最后一场再次对上陵南的时候，更是投出了一记关键三分，帮助湘北稳定了局面。连陵南的田康教练都在赛后承认自己忽略了木木的实力，除了篮球场上的表现，木木对湘北的作用更多的是在场下。作为球队的副队长，他和赤木虽然是挚友，但彼此的处事风格却截然不同。他温柔的性格让他在处事上总是以和谐为主，一般在赤木训斥完球队众人之后，他都会出来鼓励众人，这一点在樱木第一次赌气离开篮球队又重新回来的时候便是一个很好的表现。他的自言自语不仅让樱木得到了安慰，还给了赤木一个台阶下，和赤木两个人的处事风格简直就是完美的互补。但他的温柔并不是懦弱，当他看见有人对篮球队不利或者嘲笑他的梦想时，他同样会愤怒。当他看着堕落期的三井侮辱自己梦想的时候，他同样愤怒地冲上去抓着三井的衣领要一个说法。还有他大度不计较的性格也让湘北在剧情年完美地发挥出了最强的实力。他深知组成湘北五虎对于湘北来说意味着什么，也清楚自己的实力是在哪个层面上，所以在众人回归的时候一直作为主力，而且还是球队副队长的他主动让出了先发的位置，坐到了替补席上为主力加油。当湘北需要他的时候，他又会尽自己最大的努力在场上帮助湘北追逐胜利。正因为有木木的存在，才让湘北在每一场比赛中都能够迸发出前所未有的激情。木木相较灌篮高手中那些天赋异禀的选手来说，更像是我们每一个普通人的真实写照。应该有很多人像木木一样，一开始打篮球只是为了简单的锻炼身体，到最后却发现自己无比疯狂地爱上了篮球这项运动。木木在赤木的影响下开始有了全国大赛的目标，而我们更多的是希望自己能够在野球场上不停地赢下去，直到精疲力尽为止。木木作为一个普通人，他明白自己的梦想会在什么样的情况下戛然而止，所以才会在对阵无理的比赛之前回到体育馆，帮助赤木一起为樱木进行特训，还感慨假如输给了无理，那么对阵陵南的比赛就是他篮球生涯的终点，不想给自己留下任何遗憾。作为现实中普通人存在的我们又何尝不是如此，当我们成长到一定阶段的时候，也会发现自己的梦想可能已经无法实现。默默幸运的是，湘北在最终成功打进了全国大赛，完成了他的梦想。但我们又有多少人能够幸运地完成自己的梦想？
不过和我们一样，木木的幸运是他坚持了2年所换回来的结果。我们又何尝不能继续坚持自己的梦想？也许回头看，我们虽然实现不了本来的梦想，但却可能因此拥有了意外的收获。我个人坚信，假若木木没有坚持陪着赤木冲击全国大赛，那么他最终也是一无所获的存在。在视频的最后，同样希望热爱灌篮高手以及篮球的我们，能够记住湘北这位普通的副队长木木公言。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如果觉得我有什么缺漏或者说的不好的地方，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告诉我。如果觉得我视频内容还行的，请记得为我点赞订阅。我是15，我们下期视频再见。